诸位，各位乡亲，还有选监小组的各位长官、各位媒体的朋友，还有各位候选人以及各位助选员、各位乡亲，大家好。好。这个实在非常尴尬哈，我要被郑前辈害死了。我的鼓掌部队还没来，他提前结束，害我要提早上来。不狗绍兴啊，早上哦，我在这个路口拜票的时候，碰到一位朋友。 啊，这朋友是以前台湾日光灯还在旭光啊，在日光灯馆的。啊，这位朋友呢，我在哪里拜票呢？在湖口跟新浦，我到竹北那一条路，他从湖口回来，早上下夜班回来，去台帮上啊，晚上是来竹东啊，来主动做保全。他离开日光灯以后啊，50岁的人可以找到什么工作？就是做保全。你说住横山的人到竹东去做保全？ 还有走对风还算可以，还算安全。结果呢，有一天呢，公司什么调度，说明天开始你到湖口，还不是那老湖口啊，新湖口结果他每天从横山这样骑车骑到新湖口，骑30几公里。你明白你要怎么练练暖？你敢说不要去吗？哦。 那个你要跟他，就是说，你如果老板本来在竹东叫你到湖口去站保全，哦，你敢不敢跟他说，哦，太远了，我骑车骑30多公里太久了，我不要去，你敢不敢这样跟他讲？我们这些小工人啊，我们要敢跟老板这样说，太远我不要去，老板马上说，外面很多人，你不要去，外面很多人等着要去，哦，你莫买来后果呢，那你回家吃自己。 哦，那个我们现在这些做工人上班族呢，就经常碰到这样的问题。哦，我刚刚讲的还是50几岁，好不容易找到保全员的工作。就算我们只有20几岁的年轻人呢，我有个朋友呢，他这样子也是退伍了以后去找工作，找了1、2个工作做不习惯，最后找到的呢是一个在那个电信局的外包商，还不是电信局自己的员工，外包商。 那每天要工作10几个小时，休假日也不能乱跑，哦，那你看他工作时间这么长，总共多少钱？1个月2万出头，哦，我们以前在工厂上班，想说超过8个小时有加班费，因为他们小工人说是责任制，不算加班费，这样子一天做10几个小时，只有2万多块，而且呢，他工作还没开始涨，身上已经欠了50万。 刚刚有人说我们小孩子一出生就欠77万，那个还不算，他就先欠50万的助学贷款，然后找的工作1个月2万多块。哎，你很上心，就是现在就是这个命运，工作还没找到就先欠钱，然后找的工作1个月2万多，要还到哪一年？哦，我在我们生活中的很多我们的朋友，甚至我们自己家里碰到这样的事情。我刚刚一抽到，哦，我脸都绿掉了，我抽到第14号，最后一个奖啊。 可是刚好让我来听每一个有来的候选人来讲话。各位，像我们这样子50几岁找不到工作，找到工作了住横山给我调到湖口，或者是20几岁欠了50万找的工作2万多块。刚刚我们听到那么多的候选人，有谁讲到这样的问题呢？其实这些前辈们都非常的优秀，他们讲的问题都很重要。 但是对于我们最重要的，我每个月要有稳定的2万多块，还是3万多块、4万多块的每个月稳定的这一笔收入，万一有一天这个工作没有了，万一有一天在这工作被欺负了、受委屈了，这样的问题却没有一个人关心。哎，你走供应是汉脆果，上级摸音鼓干部摸音香，我来做钢料实在是。 当然没人听啦。然后呢，在公司里呢，老板说扣薪水就扣薪水，从竹东到湖口你就乖乖去湖口，竹科调到南科，在台南上换你就乖乖的去要不然就无薪休假。最后呢，有一天我们还要被叫进主管的小房间，签一张离职申请书，公立明仔带来呀，我们又回家吃自己。这个时候呢，我们工人要找谁？ 就算这工作还在好了，我们知道现在什么都涨，只有薪水不涨哦。然后呢，随时汽油要涨，我们又是半夜，礼拜5的半夜又要赶快去排队哦。那涨得最凶的就是学费，现在小孩子念个幼稚园跟念大学一样贵哦。你敢不让他去念吗？进到小学
全班同学只有2个小朋友不会 ABC， 你敢不敢不让自己的小孩去念幼稚园？再没钱你也不敢不让他去念，懂吗？然后真的念到小学，我们又要上班，再送去安亲班，又是一大笔钱哦。然后呢，每个月我们辛辛苦苦，每赚10块钱，就有9块钱要交给安亲班托儿所啊，交给银行那个贷款，交给保险公司哦。结果我们的薪水越来越薄啊，可是这些银行贷款跟保险费不会变少，学费又越来越贵。真的小孩子哦，我们想说啊，很幸运，小孩子有志气念到大学，惨了，拿什么去缴学费？就去借钱，像我刚刚讲的朋友这样。所以这个小孩子阿北就小辉先背了50万的助学贷款在身上。那这就是我们今天啊，我们做工人就是这样。那这个我们工人已经这个样子了，政府帮我们做什么呢？讲到这个就更叫人难过。我们这些领薪水的啊，其实每个月薪水还没进到我们口袋，政府就先把税抽走，我们要缴的税金1毛钱都跑不掉。我们不像那些大财团大老板，有很多节税、逃税、避税的办法，我们1毛钱都跑不掉。可是真的，我们需要保障，需要福利，政府做的很少。你看今年春天金融海啸，政府不是几百亿的送给那些财团吗？结果被肥猫，刚刚那个有候选人讲到肥猫被一些肥猫就是公司里面很高层的执行长就把钱领走。结果呢，政府几百亿的补助那些企业，对我们这些小工人有什么补助？各位，我们现在没工作的有多少人？每10个找不到投入的人，有几个人领到失业给付？好，我们领得到失业给付，你可以领几个月？领半年后有工作了吗？那怎么办呢？所以呢，政府帮我们做的很少，帮财团做的很多。反过来，政府决定要定什么政策，先看财团会不会赚钱。财团想要怎么样赚钱，政府就决定办什么事。有个财团说：“哎呀，我现在龙潭的土地我被套牢啊，那这个土地卖掉，我的资金就活了。”结果我们的政府就说：“好，我们要多一个科学园区，花100多亿去把龙潭那块土地买过来。”然后这个财团他就有钱了啊，拿我们的税金去买那100多亿哦。那有没有人追究这100多亿人民的钱怎么办？没有。蓝的会骂绿的，绿的不会骂蓝的，蓝绿唯一不骂的就是财团。所以我们是蓝的在统治，还绿的在统治？全不是，我们是财团在统治啊。结果变成呢，那些小辉就是有钱的越来越有钱，散起来都散起来。我们这些流血流汗、辛辛苦苦赚1块钱，永远比人家用钱赚钱赚1000块来的慢。而且他们越有钱就越好选举，还说选举不在乎，用钱算有。